你的背影什么？你背影是蛮潇洒的，那也是入口佩尔。好的，好的。怎么一整个他们大家都一样紧张到要上洗手间？你有去洗手间？所以阿星怎么会这么坚强，不要去洗手间啊？你的做洗手间是坚强的，不一种表现。哈士奇跟他的学哈士奇叫的兔子，好像是小金毛也在叫。刚刚谁在发出怪叫？每个人3个都有发出。没有啊，我没发。你没发？没发。你有发出怪叫吗？刚刚？没有啊。对啊。让我看到一只兔子这样子，哦，我真是够绝了。兔子。